影片开始之前，麻烦各位订阅一下，开启小铃铛，可以帮到我很多哦。嗨，听说你现在三高啊？现在有在打稿子嘛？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是平常我就是这样子，就是一直坐在电脑前面，然后实际录影，录完之后就要一直不断的后置嘛。因为七七现在自己有在剪片，就知道。但是你一直分心。大家也知道，我不是一直说我那个大小眼嘛，就是要去。稍微微调一下，是因为我左眼已经是严重下垂，有些角度看来我那个鼻子是非常肉，所以会去削一点肉。医美就说不行，哥，你要这样子做，你一定要给我抽血做一下健康检查。然后发现原来我已经三高还四高，尿酸、肝指数、血脂，对对对，它总共四个红色的吧。玉宇就跟我说：“看你这样子真的不行了，你说肝没了，你人就没了。”今天开始我的饮食习惯、运动习惯都要做调整。七七接下来就是要不断的煮饭，不能喝饮料了。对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就要去全联买今天的晚餐食材，记录一下啦，以饮为戒。各位啊，这三年做了快700支影片，真的不是开玩笑的，我是真的怕了。上网查那个酱血脂的料理，10样有8样都是他最不喜欢的，什么番茄、豆腐，那你之后不可以挑食。我尽量，反正不要当挑食的小孩，这其实蛮严重。有影片为证，大家记得督促我多运动。浅浅很孝顺，知道他爸爸快不行了，所以呢陪着他工作。这样的好像已经不行了，我只是快不行。可能我看起来没有到很宽，但没有那种丰满，里面好像是都是油啊，跟他一样啊。哦，这是今天在星巴克遇到观众朋友，他请我的。他又在吃，这竟然蛮严重的，这竟然蛮严重。里面禁止摄影，所以我们只拍了外部。采买好多食材，准备回家啦。父女俩一回家就在秀恩爱。采买的回家路上，他就一直喊好累，这样还说要督促他运动。哦，今天是七七要帮我煮饭。你也要煮一道菜？我要煮什么？哦，好。好，今天买了什么？帮我介绍一下好不好？干嘛？玉米笋，然后洋葱。你要不要煮这个最简单的？还是你要炒青菜？我就炒的，我负责炒，我就负责炒。哪一个炒？这是地瓜叶，然后这是剥好的蒜头，因为不太想剥蒜头。它的早餐燕麦饮。这个早餐是这个吗？对。所以没有别的东西可以喝。你表现好就有玉米蛋饼。不是，那哦，为什么是这个、啊？燕麦对身体很好啊！今天还有一道菜是气炸鲑鱼，这个杏鲍菇菇菇菇也对身体好。这是饭后水果，可是买水果会不会有点奢侈？去看发现水果其实蛮贵的，你要去市场买吧。但我们没有车。然后这个青江菜也是明天的，我要吃的，不是他的。对对对，他不能吃，所以我要自己吃。好了，期待你今天的巧手。但是等一下，你煮饭要运动，所以会给你一个挑战。我知道了，可是没错，挑战运动抱浅浅煮饭，你有想过我想要吗？我们用电锅煮，现在要弄气炸鲑鱼。理好的鲑鱼，等一下准备煮洋葱炒蛋。菜已经洗好了，蒜头也用好了啊。你油少许，好炒炒好，好了，这样就好。蒜头炒的，你觉得就是有蒜味出来，就可以把青菜加下去。那点看起来很困惑，但最困惑不是这里。你等一下要抱着浅浅做菜，那这样怎么弄？手热了没？你可以把手放下去。不要。哎，你很聪明哎。然后小心会爆啊！然后，哎，现在你就看自己心情。你觉得有那种蒜香，蒜头有点焦焦的感觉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把这个倒进去。没错。浅浅，你最喜欢的时间来了，来来来来，过来，不要客气。来来来，你不要客气，过来。哇，又舔嘴唇，好香哦，好香哦。你要你可以同时吗？好。这就是高血脂运动，哇！你看看，哎，哪有人这样拌炒的？菜全部都在外面。哦，可怜哦，他是这样。
14公斤的狗抱着主菜哦，等一下拍面，我可能这算很重的重训呢。哦，你好重哦，重死了。好了，可以了，算成功吧。好，算你够。菜都没到完，你的主菜。你这样就半生半熟的菜，哎呀，我什么都帮你准备好了，你弄这样，哎呀，菜快，好算了啦，旁边的不要了啦。这个人还没有把它炒完就跑了。他15公斤呢，很累耶。这个是什么？洋葱炒蛋。洋葱炒蛋。气炸鲑鱼。气炸鲑鱼。我第一次炸，有点丑丑的。地瓜叶。你煮饭这样子会不会太高干？七七，接下来就是要不断的煮饭。主要是两个人吃，真的是量有点少，我的食量很小，煮两个人份，煮太多吃不完，然后煮太少有时候还不够吃。对，我觉得两个人真的难。那接下来可能就要再多麻烦七七煮了吧。七七，接下来就是要不断的煮饭。不断的煮饭。反正我现在是被ban掉我平常喜欢吃的东西了。哦，对啊，还有啊，就是为了健康，之后开台可能也不会再让我开到半夜了，真的很不健康。开7-8个小时，开完还要再继续剪片。对，因为我很长时候是为了要赶片，开台开不小心就12点1点，然后之后就跑去继续剪片，基本上没在休息。不是啊，如果我再不注意自己的健康，下一支影片就是再见再见了。大家帮我打个留言，说什么健康加油。之类的吧，祝贺的话，关心我的话也行，好吗？订阅、分享，就是这样，下次见啦，拜拜。